弟妹开的饮料店，再睡五分钟。我们是 VIP。看起来就有那个网红的感觉。你先喝喝看。先喝啊。我蛮想喝的，可能我太久没有喝这个。它里面有珍珠哎，它本身的甜度除了芋泥跟芋圆之外，什么？那明明没有珍珠不是吗？它有珍珠，是好喝的，而且它里面是有珍珠的。它可能看不太到有珍珠，但它确实是有珍珠的。哦，是那种白玉珍珠吗？对对对，哦，这样应该是。我猜应该是那个吧，白玉珍珠吧。好喝哎，我觉得那个比较好喝，我觉得芋头比较好喝。如果下次要买，我会买芋头的，我不会买这个。我觉得这个好喝是好喝，但是有点普通，也不是普通啦。珍珠奶茶味道就是这样，只是牛奶的味道比较浓，或者是茶叶比较好之类，味道比较不一样。可能这个是属于好喝的珍珠奶茶，可是这味道真的很神奇。对，它就是，我觉得它的珍珠不是真的那种珍珠味道，是芋头的那种珍珠味道。我是有讲过没讲？你们讲国语为什么一个字都听不懂？这样，我觉得这是好喝的，是好喝的芋头波波。我本来是要想说买那个什么女神全糖女神。我本来要买那个，可是店员好像不推荐。我看他们影片好像说全糖女神是。我真的觉得他店员真的很可爱。你怎么觉得？我真的觉得店员真的是，尤其是点餐的那一个，叫号码的那个，叫号码哎，点餐的人可爱啊，是怎样？我点餐的人，他也才两个，你就不能夸一夸？都很可爱，而且他们颜值是不是有挑过啊？我觉得应该是有挑过。什么东西？男生也不差。跟我比真的是比较好一点。那面具男生。不行，我现在要安心的可以回到日本，我不想要这样，我不想要死在这。而且今天那个什么，今天人真的很多。超多吗？他卖到大概是几点？五点出头吧，下午五点出头，卖完了。就不准排的那种。他不是客人在那边排队，那个滴滴，他是补习班嘛，南洋街补习班，然后不是很多那个滴滴妹妹要排，然后啊，很高兴啊，要喝弟妹的奶茶了。滴滴妹妹，你这样会被警察抓走，旁边中正一分局哦，中正一。他们要排队的时候，就好像店员就直接说，啊，我们今天只有卖到这里了，没有了。对，你这么红吗？奶茶店？我不知道。上一次要排队的叫做青玉，你想想青玉他怎么排呀？就跟星巴克要排队，只有买一送一的时候一样。啊、是吗？我根本在排队的。哦、VIP。我们买什么都不用排队啊，叫助理去买还排队。哈哈哈哈哈。抽两百出来，妹妹去买饮料。啊，剩下拿走掉。可以啊。你觉得我会让你拿走吗？反正也是谁出钱。啊，老本先。那我们真的是感谢老本。哎，那你在日本的时候有喝过真奶吗？你是什么时候去日本的？我在前年，我有去喝过，在那个晴空塔，他楼下有开一间珍珠奶茶店，因为我那时候去实习。晴空塔的珍珠奶茶。对，因为我那时候实习实在是太想喝珍珠奶茶了，我还自己做珍珠。这玩意有什么？因为太想念。这是珍珠奶茶吗？没有，我真的懂那种离乡背景的人会很怀念台湾食物的那种感觉。哦，所以你离乡背景的时候，那时候是很想要喝。很想喝珍珠奶茶。然后我那时候实习的时候还自己去买片粒粉来做珍珠，成功了吗？没有，那更好吃。先说日本好了，你是在晴空塔，还是晴空塔有卖奶茶吗？对，然后我那时候不知道那间店的店名叫什么，然后我就想说太贵了去买，结果你猜了多少？我不知道，让我猜猜，800日币。再高？什么？800已经很高了。再高？1000块日币。900多日币。你知道1000块已经可以在日本温蒂汉堡哦，这要提醒一下大家，温蒂汉堡没有倒，在大阪还有。我有吃过，在那个东京吃过温蒂汉堡。我、哦、那真的是不错，我真的觉得温蒂汉堡为什么离开台湾不同？好了，回到正题，所以你买了一个950的，台币300块耶。对，我是买抹茶珍珠奶茶。太棒了，我们上一集说要去北海道卖大根，这一集要去哪里？这一集要去晴空塔卖真奶，超好卖。有很多人排队吗？日本？我那时候去还好。才4-5个人而已。哦，那间一般饮料店的规模啊，可能已经热潮过了。我那时候去热潮还没有开始。哦，还没开始了，对。对，还没有那么红。红的话是去年超红的。因为去年好像有蛮多台湾厂商开始进入这个日本。对。像我去年在大阪的时候，就回大阪的时候，然后就走去买书嘛，因为文艺青年。然后文艺青年，不是那个，不是那个。意下的意。
狂飙了，妈妈！然后这边有什么观众要订阅了，不要这样子。反正我就是去买书嘛，然后那时候去买那个就是学生要考试的那种简便书，然后就是书局那一处，我忘了那条路叫什么路，反正我就是那个书局那边。然后走出来，哎，好多人排队。然后好像是老虎堂吧，还是什么？哦，已经去日本了。有有有。是哦。然后我走过去就当一种，哼，这有什么好玩？哈哈，什么鬼？可是我真的觉得这很漂亮，我还是要讲一下，我真的觉得它味道真的好喝。各位啊，杨千啊，要不要真的要买要买这杯，这杯也是可以买。所以那时候在一道实习，然后去东京买，就只是因为很想家。那你住日本很想家的时候都怎么办呢？我没有到。不是说到非常想家，非常想念台湾。你一点都不想你妈，对不对？你妈都要哭了。说，你都不想妈妈，妈妈，你的，哎，起这么大，那我的心。妈，我爱你。妈，我爱你。可是我当我回台湾那一瞬间，还是真的有一种感动的冲，就是想哭的冲动。为什么？因为看到我妹那，因为我妹来接机。对，然后看我妹那一瞬间，就直接抱上去。一定啊，毕竟是你知道的，就是跟当兵一样嘛，你就肯亲会啊，好不容易关出来。可是你说你刚才有说你都不会很想家，是因为一道很好玩，请问一下那里好玩吗？哦，对，我们可以之后再做一集。不要再水一集啊，不要再挖坑了，我们很多集没做。我要跟老高一样，这个我们下一次再做。不行，这样子我们跟老高不一样。它主要是什么？温泉。温泉是一个。热海跟一道是一样的事情。坐车电车大概一小时。热海跟伊豆还是有点距离，热海在这伊豆。我一直以为伊豆跟热海很近。伊豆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是什么东西？那时候刚好七月是祭典，然后我们下完班之后就一群同事前辈一起去海边放烟火喝酒。哇，好青春啊！超青春啊！好青春的，我一下班就是跟老板还有跟老板那朋友去喝酒。我们下班啦、然后大阪不是很多知名的餐厅？然后就比如说那个道乐螃蟹啊。哇，你老板都 VIP 耶，乔本生都 VIP 耶。他一去，老板娘喊他名字耶。哇。老板娘直接说，乔本先生来当然是很高兴，一定有位置。哇。就上去也是喊蛮多位置的。那你在伊豆是在温泉饭店实习？对啊。然后你喜欢泡日本温泉吗？我台湾的也很喜欢。外国人多吗？很多。很多那种身材很好的哦，哪一家？伊豆的某一间，每一间都去了，每一间都去。对，只要是度假区的那种，都很多外国人啊。很绿吗？很绿。那不要去。可以这样，外国人男生也很多。我不知道。那是因为伊豆跟热海好像是传统的观光区啊，所以很多。对，地方上那一些外国人会还是首选这些地方，所以你泡的是有什么呢？你会觉得这些外国人是很懂这个日本的泡汤文化吗？我觉得他们也都不太 care， 就是要脱光这件事。因为在国外泡温泉没有脱光的，是哦。他们有的会围巾，就像我在冰岛泡那个温泉的时候，也是他们都会泡，还有穿泳衣的。台湾也是有。可是呢，在芬兰他们洗那个桑温暖。裸体全部裸体，天然乳米，然后他们就这样子拿着树叶哦，日本是拿毛巾哦，芬兰人拿树叶进去这样，然后坐着就这样浇水，浇水，然后这样，好像都在干嘛你知道吗？披萨的感觉，那一直浇那个树叶这样打身上，然后就，啊，这压力多大？然后你像我有时候会把脸遮着嘛，他们也会把脸遮着这样子。好像是个女的，女的，对啊，妈妈啦，反正他们泡温泉就会遮好，是一样意思。可是他们游泳不要穿泳衣，懂不懂？那裸体是什么？我不懂。那你觉得最明显跟台湾哪里有差？我觉得台湾的温泉，因为我是去北投，他们绝大多数硫磺味很重，但日本温泉没什么味道。没有什么味道，不就热水？我不知道，它的味道是很淡很淡的那一种。很淡的什么味道？就是很清，也是一样温泉的味道，就是。对。那你现在回来台湾，还有去泡温泉？还是会啊。比如说去哪里？宜兰。哦，宜兰，那宜兰有温泉吗？礁溪。礁溪温泉也是。很棒。为什么？那我们都分手，我就觉得。我除了伊豆温泉，还洗过哪里？我去仙台泡过温泉。仙台的温泉怎么样呢？都一样，都一样。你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吗？也没有。
那你为什么要去仙台？一般人很少去仙台的。我就很喜欢仙台。好，这样子好，一直让你说女生去，一直要把梗拉到那个部分。我可以讲三天三夜，不可以，不行。先不要，你连办公室桌布都放女生节选的，公司那里三台电脑、三台全部都，我再这样放任你下去，整个办公室连女生节选的海报都。我到时候自己就贴。那我们今天又要准备水一集了哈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欢迎订阅、分享、加按小铃铛。没梗，然后他叫我订阅分享小铃铛，他怎么说？老高不说的，老高不说，他不缺订阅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不缺，他不缺，我就死死的看着老高就这样。他永远结束都是跟小莫聊完之后聊到一个笑点，然后就出现他的那个。然后那是这样子的，对。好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来剪辑师。我们这一段又水了一分钟。好，终于进入吗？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